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魔法研究所，我是佳佳。开始之前，想要提醒大家，记得订阅我的视频和设置通知，这样如果我有新的影片和最新魔术消息，大家会马上收到通知，谢谢。今天跟大家研究的是 social distancing，中文名字是叫纸牌的社交距离，是 Danny Urbanus 的作品。魔术效果方面，一张签了名的纸牌在魔术师手上可以分开再合回去。纸牌可以交给观众详细检查。这一个魔术包含一个教学影片，影片长19分钟10秒。有一些东西大家要注意。这一个魔术不限于纸牌，可以选择其他纸的东西来表演，例如车票、入门票、名片等等。影片分别以观众角度和魔术师角度教导，每一个步骤都解释得非常清楚。需要学会一些手法和表演角度控制，不会很难。需要自己制作道具。但是过程不会超过十秒，非常简单。只要有预备好的道具在身上，任何时候都可以表演，道具也可以重用。适合现场和镜头上表演，观众可以清楚看到一张纸牌分开和合起的过程。我个人比较喜欢镜头上表演，因为不用担心表演角度。现场表演的话，观众可以在纸牌上签名，但是表演时不能太靠近魔术师。表演前跟表演后，纸牌都可以交给观众检查。这是一个视觉强烈的魔术，预备功夫很简单，纸牌也可以交给观众检查，很适合随意风格的魔术师。在这里，我想要感谢 Murphy's Magic 的帮助，让我可以为大家带来这一个魔术。如果大家对这一个魔术有兴趣的话，请到各大 Murphy's Magic 的特许经营魔术店购买。谢谢你们的收看，不要忘记关注我的视频和留言给我哦。下次再见。